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宝贝依依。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的是5汁糕，给小朋友们咳嗽的时候可以喝哟。把梨、白萝卜、生姜都切块榨汁，把梨汁倒进去，然后再倒入白萝卜汁、生姜汁，就这样大火煮。熬到这个程度，把牛奶倒进去，然后再把蜂蜜倒进去，再继续熬，一边搅拌一边熬，把这些浮沫都捞出来。这些是生姜和牛奶的反应，捞出来就好了。把浮沫捞出来以后，再这样继续熬，熬成这个样子，装入瓶中。装入削好头的瓶子里，用热水冲服就可以了。